OK，好啊，你可以对照一下那个答案。OK，所以第12 yang manakah antara berikut kesan physical dadah perangsang stimulan 啊，对身体的协调，它会带来什么影响？他讲，说如果是 stimulan 的话，是刺激性的哦，专注的啊，给他精神的这些咯，所有会活跃的东西都可以。OK，所以这一题哦，答案是什么？12哦，答案是很活跃哦。他讲 untuk seketika 就是一下子他就很精神，然后等于蛋 jantung bertambah，心跳会加速，身体失去平衡就不会啊，没有这个东西，他专注了，他会更加的活跃了，这个是，所以他不会讲失去平衡，一二罢了，OK，对哦。然后13 risiko kesehatan yang boleh berpunca daripada ketagihan alkohol，给酒精上瘾会带来的健康影响啊。他讲除这些啦，都是除了哪一个酒精上瘾不会，说酒精不会造成艾滋病啦，是不是啊？AIDS 是艾滋病，艾滋病是它也不是讲酒精或者是毒品上瘾造成的啦，艾滋病就是血液有接触到啊菌血啊，还是性交啊，还是什么啊，就是没有不没有，就是体液啊，对体液的接触嘛，是不是？所以它也不是酒精，也不是讲毒品啊，其实只是毒品比较容易，因为他们打针的，他们会 share 针嘛，是不是？然后14，根据 Statistic Agency Anti Data Kebangsaan 啊，OK，根据这个国家的这个叫什么反毒机构啊，OK，这个在上面没有的，不要紧，这个我给你。他讲那些吸毒者本来就是吸毒者，主要他们开始吸毒的原因是什么啊？可以猜的，其实我觉得这你可以猜，为什么有为什么一个人他会开始吸毒？你要猜啊？吸烟，好奇心。好奇心啊，OK，他的很接近了，他的答案是动机，因为好奇心哦也是要被朋友影响的嘛，是不是？如果没有人给你哦，试啊试啊试啊，也不会有那个好奇心，所以他们有做那个研究啊，最主要是被朋友影响。其实对我们来讲，我们会听起来好像吸毒很遥远啊，这个事情其实不太可能我们会接触到的。可是哦，其实我觉得最容易接触到的是有的啊，这个在我们的生活圈子，现在对你来讲可能比较少，对我来讲，我是一个很乖的，算是很乖的一个年轻人了。可是我们的圈子也是会听到什么呢？不是有人 offer 我，因为我没有去。最普遍哦是他们去喝酒跳舞的地方，就是卡宾啊。然后或者是去一些比较乱一点的酒吧，因为酒吧也是有看的，有乱的跟不乱的。如果是不乱的，你看大家是很正经，然后坐在那边喝东西吧，可是也有风险的，因为有人会去那边乱的嘛。然后他们是下药，这是一个咯，真的是有人下药，到现在还有的嘞，就真的有这个东西的。以前我不懂，因为我太单纯了。可是我也有一点年纪啊，所以我就懂一点了啊，没听多的。这真的是有，甚至好像云顶还是哪里啊，我都有听过。我们一起喝酒，然后有人中这样，还有就是跳舞的地方，如果常常去的啦，因为我有朋友是常常去，就是去到人家已经知道哦他来了，这样那里的人都认识他这样。如果常常去，他们会遇到更多，他们那个所谓的朋友影响啊，所以第一个最容易接触到其实是摇头丸，因为这个会比较普遍在我们的马来西亚。所以他们接触到摇头丸了，因为他讲是啊是啊，然后又喝了点酒哦，喝了点酒什么都 OK 的哦，然后试下这样很爽的，劝不到了什么，然后试了过后就很喜欢，然后过后才会开始慢慢试其他的东西了，要不然你想用那个鼻子吸，谁会去做这样的事情？他一定有一个起点的嘛，那个起点真的是朋友来的，朋友影响的，就这样哦，OK，所以14啊，然后15题。这个是 K8 的了啦Kombinasi aktiviti yang manakah paling baik untuk menjaga kesehatan mental？OK，精神健康身心健康啊，哪一个是Z 是看书还是看电话？Z 好像是看，懂啊？我们大概看，有点看不清楚，肯定做运动哦。这个吃好像是吃零食这样，I think 这个是看出来的啦。OK，我看一下 W 在 L，等一下我找到音道有点不好。
我 check 一下，对，WZ 来的，这个是看出来的，这样，这个是电子产品。如果看电话的话，确实是没有这样好啦。OK，然后16啊，这个他讲哦，mendengar suara yang bukan sebenar，听到没有真正在那边的声音，这就幻觉了啦，是不是？kegelisahan，焦虑，就是很多担心。perasaan ingin mencederakan diri sendiri，想要伤害自己。给这里的重点是第一个那个幻觉。Siapakah yang paling sesuai untuk membantu orang itu？ OK， 哦，他讲谁适合帮助这个人？OK， 大家看一下这里哦，哎，这么有2个的，这个他的答案这2个都可以嘞。哦哦，有，我知道什么了。我跟你讲它的差别，这个在书是没有的，我看一下啊，没有了，书是没有，这个最后面了，什么来的？有点慢了，那个线，OK，不要紧。这个哦，我跟你讲，它的差别是这样啊，这是心理专科医生，它的差别有差的。医生，呃，诶，不会写了，等下我要从头写起。我是靠我的肌肉记忆了啊。OK，这个是心理专家，我们叫他医师可以啦，心理医师、心理专家、心理学家。学家，OK，的家人朋友啊，好，不是 A 就是 B 了这个，因为他讲谁可以帮他，最适合帮到他，他的差别其实是这样的。如果是 psychiatry，他可以给药；如果我们去看 psychologist 啊，他不可以给药。但是其实两边要配合的，这个答案肯定是 A 来的，因为他已经要伤害自己了，他已经有幻觉了，幻觉啊，心理学家帮不到他了。是要靠吃药了，心理医生要给他药吃，给他可能冷静下来是怎样了，然后还要伤害自己了。哦，这样心理学家是什么时候嘞？如果我们比如说忧郁症，你只是看心理医生啊，不是很够的。忧郁症还是什么啦啊？或者是心情焦虑，每天很担心啊，开始要接近忧郁症了，或者是他觉得他心理有问题了。哦，他可以去，可是他没有严重到要去伤害自己、伤害别人，还是怎样啦？没有幻觉啦，没有严重到这样，他可以先看心理学家，心理学家是教他辅导他，可能你有什么问题，我们避免到那个有心理疾病的阶段。哦，所以他讲，如果你有什么问题，还会教心理学家会跟那个人一起讨论，我们可以怎样面对你生活中的问题。如果他的那个人的看法是一直很负面的，还会教他可以用什么心理练习啊，让那个人更加的有办法去面对这个生活，这样咯，你知道吗？说他有很多心理练习的这个，可是心理学家是不给药的。如果是严重了哦，心理学家会讲啊，我建议你要去看心理医生了，因为你需要吃药了，这样咯，他才去看心理医生吃药咯，然后嘛，可是如果是很严重的，是看心理医生了啦，心理医生就不会讲这样多话。那个你看戏一直讲话的是心理学家 psychologist 讲话的，你坐在那边还是睡在那边跟他讲话的，心理医生是没有讲，真正来讲啊，心理医生没有讲这样多话，他给他吃药的，就是看有什么问题，然后哦你要吃这个药，这样咯。好吗？差别就是这样罢了。OK，然后我们可以接下去看一点，OK，我们坐着去还是 OK 坐着去啦，要完了。OK，这一个啊，Raja satu menunjukkan mekanisme sistem endokrin 啊，这个是我们的内分泌系统，它讲协调我们血里面的水分，这个就是那个 ADH 哦，排尿的那一个，那个大脑垂体哦，它有控制一个排尿的荷尔蒙嘛，是不是？就是那个荷尔蒙了啦，OK？pituitary 啊，大脑垂体那个，说它会控制这个哪里啊？荷尔蒙 ADH 啊，控制排尿的，那个肾脏会吸收回多少的水分了？这样，OK？说现在他讲哦，这个表啊其实是这样的，中间是 kandungan air dalam darah normal，我们的血的水分分量正常的时候，OK？如果过多的水
所以右边的表代表哦，我们喝了很多水，喝了很多水。kandungan air dalam darah，我们填掉它了。我看第一个是叫我们填啊，填tinggi或rendah罢了。OK， kandungan air dalam darah，因为你喝很多水吗？当然是tinggi咯。血里面的水分成分高，那我就会释放少一点的荷尔蒙，你看到吗？kurang hormon，其实这个荷尔蒙是 ADH 来的哈。这样 Y 会发生什么事情？他讲，然后penghasilan air kencing 产生比较多的尿咯。OK，penghasilan air kencing 方面只有定义，因为他讲用定义或人大罢了。哦，这边有讲。OK，这样左手边的图，这里太多水吗？左手边一定是太少水了。可能我们流汗流很多，或者是呢一直没有水喝。OK，这样的话，kandungan air dalam darah 会少，会rendah，变少啊。然后kelenjar di otak merembeskan lebih hormon，我们的大脑就会释放出更多的这个 ADH 荷尔蒙，ADH 是吸收回那个水的，这样尿液就少一点咯。一样，penghasilan air kencing rendah，产生出的尿液成分比就是少尿。OK， 呀，接下来apakah kelenjar di otak yang dirangsang？啊，他问kelenjar名字，这个你懂了？对 ，tarik，只是要记它的 ejaan。OK， 然后 apakah nama hormon？刚才我一直讲了，说它英文叫 ADH 啊，它的马来文是 hormone antidiuretic。ND 你另外记啦，ND 嘛，好像 antibody 抗体啊那种这样的。diuretic 是跟尿有关的东西，都是叫 diuretic 的 diuresis 啊，diuretic 啊这样咯。OK， 然后 C selain daripada tidak minum air yang mencukupi， 除了喝不够水之外，还有什么原因啊 ？X 啊，yang merangsang rembesan hormon berlebihan 来控制这个，就除了喝不够水，还有什么原因导致我们不够水？啊，运动过多失去过多水分也可以。还有一个东西啊，其实吃太多盐，pengambilan garam yang berlebihan， yang terlalu banyak 也可以啊，就是好像哦，我们有时吃的那个东西很多味精，你就一直很口渴啊，一样的原理。因为味精其实它的唯一不好就是它盐分过高，因为味精里面盐分是很多，钠的成分很高，盐就是钠来的，它叫 natrium 钠。你讲运动过量失去很多水分也可以。Okay? Apakah proses XFY yang berlaku sebelum penghasilan air kencing？ 这个啊，你看两边都是 Y 哦，在产生尿液之前 ，Y 是什么呢？它要的是哦，肾脏重新吸收回水分，只是一个吸收多，一个吸收少罢了。OK，penyerapan 一定要有什么啦这个字，air oleh ginjal。只是一边吸收重新吸收多，一边是重新吸收少。Penyerapan semula air oleh ginjal。这样，好了的话，我们到这边先，因为下一题会长一点点哦。我下一次就他回答的吧，会长一点点，我就跟那个 S A 一起讨论了。过后，你写完了就可以回答了。有什么问题可以问啊？